这个电话是从境外打来的，被反诈中心监测到了。辅警顾水龙就在附近巡逻，接到指令后立即找到了小沈。你今天有没有接到诈骗电话？有啊，你看这么多。我他怎么跟你讲呢？他说我的快递遗失了。他能说出来我是从哪里寄过来，然后对啊，我的地址他都清楚的，然后说遗失了他赔我钱。买的是100块的，就是赔给你150。诈骗分子往往抓住你以小钱换大钱的那个心理弱点嘛，往往是受害者会上当受骗。骗子告诉小沈，要拿到150块钱的理赔，得先下载一个软件。小沈之前接受过反诈宣传，一听这话犹豫了。他让我下载的这个时候，我已经觉得有问题了。然后我跟他说，我说我没有网络，没法下载，我先把你跟你把电话挂了再下。然后电话挂掉以后，我打了个电话给那个邮政快递公司，他说我的快递没有遗失。小沈告诉辅警，他已经按照对方的要求下载了软件，但还没有打开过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辅警顾水龙让小沈查看一下银行卡的余额。你连我的余额都要看呢？怕你到时候被骗呀。你不会是骗子吧？打电话去，8275311，是不是？派出所的，还有假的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8275311，那这派出所的对讲机，你可以直接用的，知道吧？经过查询，小沈卡里的110万余额还在。顾水龙让小沈下载了国家反诈中心 APP， 并嘱咐他以后多加注意。记者从警方那里了解到，诈骗分子让小沈下载的是一个云视频会议软件，有共享屏幕的功能。你在神不知鬼不觉之下，那个钱就立马就能转掉，因为验证码对方全能看到的。买东西要么赔钱就直接赔的，不会说跟你说你去下载什么去操作什么去赔钱的，这是最基本的。如果说不相信，可以去那个商家那边自己去咨询一下，如果再不相信，可以打全国反诈热线96110，或者说打当地派出所110报警电话询问一下这个情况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